近日，中国宣布歼11B 飞机的改进型飞机已经进入了批量生产。虽然目前并不清楚究竟改进在哪里，但是大多数人都认为改进型将会装备 AESA 雷达来替代之前的脉冲多普勒雷达。据外媒猜测，歼11B 的批量生产公告直接告诉我们一个事实，那就是订单增加，其中自然是有来自中国国内的订单，甚至来自国外订购的订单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早前在中国和巴基斯坦在联合空军演习中，当时一架无标识的歼10C 抢占了大多数网友的注意力。这架改进型的歼11B同样位列其中，这或许注定了这架飞机或许被巴基斯坦收入囊中。为此，外媒表示，目前巴基斯坦和印度之间的争端仍然在继续。虽然巴基斯坦已经开始生产 JF-17-3战斗机，并且为他们装备了最先进的 AESA 雷达和先进的瞄准吊舱、电子战以及超视距导弹等等，但是这必须要等到2023年才能够开始正如巴基斯坦空军服务。而这时，印度阵风战斗机早已入列整齐，这对于巴基斯坦来说是一个不太好的消息。如果巴基斯坦向中国购买了歼10C或者歼11B，将会获得不一样的结局。而且，巴基斯坦因为拥有相当多的中国装备，这将会更快地帮助巴基斯坦使用新型战斗机进行优秀的作战。为了证明自己的结论，外媒还列出了一份详细的表格，从各个方面来分析歼11B在对阵阵风时将会拥有多大的优势。比如，歼11B最新型装备 AESA 雷达和阵风的 REB-2AA AESA 雷达，虽然同样都是能同时追踪280公里范围内的相似数量的目标，但是中国雷达更大，探测距离更是超过了450公里。再从速度上来说，阵风最大的速度大约就是1.8马赫，而中国的歼11B的改进型却拥有最大2.25马赫的速度。外媒对此的结论是，高速和高度是超出视野范围的关键资产。简单的说嘛，就是在战斗中，移动速度更快的一方战斗性能更强，就是像老话说的天下武功唯快不破。另外，在载弹量上，外媒更是十分欣赏歼11B的改进型，表示虽然两种战斗机的载弹量都不多，歼11B的霹雳15导弹和阵风的流星导弹都具有大约300公里的射程，但是歼11B改进型的重量轻，燃料容量低，因此可以超出阵风战斗机的射程30%。简单的说，就是我可以轻易打到你，但是你想打到我，就需要一定的技术了。所以，如果巴基斯坦真的买了中国的歼11B的改进型，那么他在和印度的对峙中获胜的几率更大。一直以来，印度自称是世界第4大国，但实际上，印度与前3名的实力相差太多，尤其是印度的海军实力根本不值得一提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印度现在也正试图缩小差距。这不，近期印度方面又传来了消息。先简单说说印度海军吧。首先，印度海军的人员就没有我国的多。其次是潜艇方面，印度潜艇部队的规模还不及我国海军的1/3。再者，我国拥有2艘航空母舰，而印度只有1艘维克拉玛蒂亚号。还有就是驱逐舰和护卫舰以及海军航空兵的规模，足足甩印度好几条街。据印度国防新闻报道，印度海军将获得一个巨大的推动，即将获得第2弹道导弹潜艇。该报道称，阿利吉4号正处于海试的最后阶段，可能在2021年初投入使用。这是第2艘印度自主本土级核动力弹道导弹潜艇。印度在线报援引国防和安全部门消息人士报道，该潜艇迄今为止在海试中表现良好。阿利吉4号投入使用后，印度将运营2艘装有750公里射程的 K-15弹道导弹的核动力弹道导弹潜艇，用于在发生核攻击时进行打击报复。该报道称，印度正在部署的阿利汉特和阿利吉斯都能携带4枚导弹。知情人士说，虽然原计划是拥有4艘阿利汉特级潜艇，但 UPA 政府改变了计划，现在2艘阿利汉特级潜艇的排水量将达到6000吨，而它们将与另外2艘较大的核动力弹道导弹级潜艇相伴。一个关键的区别是，维萨卡帕特南造船中心正在建造的2艘更大的舰艇 S4 和 S4加将有8枚导弹管，而不是4枚。此外，印度还运营着1艘查克拉号核动力攻击潜艇，该潜艇正从俄罗斯租用。去年3月，印度和俄罗斯签署了一份价值30亿美元的合同，租用第3艘查克拉号潜艇。自从俄罗斯的潜艇租借来训练印度自己的核动力弹道导弹潜艇舰队，最早可能在2025年抵达印度海域。需要指出的是，2015年印度政府批准了印度建立6个本土核攻击型潜艇的计划。大概2017年的时候，海军总司令证实该工作已经开始。2018年11月，印度总理向世界宣布完成阿利汉特首次巡航。
对此，印度觉得自己有能力从陆地、空中和水下发射核武器。印媒甚至称，印度加入了一个精英国家集团，其中包括美国、俄罗斯、中国和法国。但实际上，真是这样吗？因此，有国际网友看不下去，直言印度潜艇的导弹只有750公里，中国潜艇甚至不需要离开上海即可到达印度，因为如果印度潜艇距离中国750公里，它将被中国核攻击潜艇追赶。护卫舰作为海军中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其不仅作为航母的保镖，更为重要的就是其在必要时充当火力支援这一角色。这不，近期美军又开始了一项计划。据巴西媒体报道称，美军打算运用5年的时间建造15艘具有战略打击的星座护卫舰。美军在计划书中是这样描述的：海军计划在2022年至2023年进行资金以及材料的筹备，并在2023年正式开始建造。预计在数年之后，新的一批星座护卫舰将正式交付海军。同样，该计划书还透露了星座护卫舰的制作标准。据介绍，美军的星座护卫舰将是集水面攻击、侦察、深海作战于一体的大型作战舰艇。该舰还配备了最新的传感与识别技术，其中远程传感技术是将利用信息网络对本舰发出超远指令。这种指令方式更像是一种无人舰队模式。不仅如此，星座护卫舰还将配备一定的无人战斗机，通过强大的无源传感器对战机进行控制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星座护卫舰还加装了更为强大的太空装甲防御系统。这种防御系统能够在特定的航段分割上加装护甲，即使该舰的护甲在遭受敌人的重炮打击下，也依旧能保持常态航行。除此以外，星座护卫舰为适应海上作战，还将配备一定的战斗机。海军计划将在该舰上配备一定数量的 MH-60R 直升机、垂直火力侦察机、舰载无人机，其中这些战机还将配备美军最先进的地对地弹道导弹、地对空弹道导弹，例如地狱火导弹、超视距导弹等等。同样，在最先进的电子作战方面，星座护卫舰将配备可变深度以及轻型声纳系统。在海上登陆作战方面，美军计划将其中的7艘配备长11米的刚性充气船，这对于美军短途作战、海上监视、海上登陆作战提供很好的保障。美军认为，随着这种小型且完善的星座护卫舰的不断加入，这使得海军在各地区执行任务时都将变得更加有力。这对于美军在太平洋地区以及中东地区将是一大推力。面对美军不断推进海军的规模，同样，我国海军也是不甘示弱。这不，前段时间有媒体猜测中国正在秘密建造076型攻击舰，并且更是有媒体曝光了中船工业集团708所的招标信息。随着越来越多的信息曝光中国的076型攻击舰或已经在建造当中。不仅如此，有媒体猜测076型攻击舰可能会配备最新电磁弹射系统、电磁阻拦系统以及世界最先进的综合电力系统。总而言之，尽管世界强国之间表面上都维持着和平不打第一枪的姿态，实际上各国之间则是在军事领域暗自使劲儿。随着大国博弈的不断深化，究竟谁能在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中胜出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